小琪演唱会特别嘉宾黄子佼一起合唱哥哥张国荣经典歌曲《深情相拥》。辛晓琪开心鼓掌，但看得出来黄子佼有点紧张，拿麦克风高歌，但本夜主持可是把全场逗得笑呵呵。2008年那一场是我是请的那个飞哥张飞，哦，对不对？特别喜欢跟众艺人合作，也没有啊，连歌坛没朋友。我们之前已经公布是嘉宾，听说一公布啊，就掀起一股退票潮。你自己看牛了。您误会了，我说是退明天的票买今天的票。妙语如珠，全场笑翻。辛晓琪连两天演唱会诚意十足，胸前深 V 展现好身材，还有蓝色亮片短裙秀辣腿。快60岁了，是我敢讲，是因为他有资格承受这一切的打击吗？我跟你讲，我是一个不怕的。经典好歌一首接一首，加上黄子佼串场，让整场演唱会感动又欢乐。三十秒，赵亮宝台北报道。